经过刚刚一系列的基本介绍，相信大家对这几款弱音器已经有了一个初步的认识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会通过空弦音量测评、乐曲音量测评，来让大家对这几款弱音器有一个更完整的、更直观的感受。相信大家看完了视频以后，已经对几种不同的弱音器有了充分的了解了。那么之后大家还有什么想看的类型呢？也可以评论区跟我留言互动。谢谢大家的支持和喜欢。